第22题，电路装置如右图所示，甲灯泡的电阻为1欧姆，乙灯泡的电阻为4欧姆，电池的总电压为3伏特。假设灯泡遵守欧姆定律，且电池的内电阻及电路导线的电阻很小，可以忽略不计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 A、B 都是问我们通过灯泡的电流。那么这题目呢，有了电压，那是一个并联电路，所以呢，甲乙灯泡的电压就跟电池的电压是一样的。那么有电压，那有电阻，要求电流，我们用的就是欧姆定律 V 等于 IR。所以呢，我们的甲电压是3伏特，电流不知道，电阻呢是1欧姆，所以电流呢就是3安培，所以 A 选项是错的。乙呢，我们的电压是3伏特，电流不晓得，我们的电阻是4欧姆，所以呢电流呢是3/4 0.75 安培，所以呢 B 的选项也是错的。那么现在呢要求的是 C 跟 G 是所谓的功率，那么我们呢已经知道了电压是3伏特，那么也知道电阻，要求功率，所以公式是 P 等于 V 平方除以 R。 所以甲呢，我们的电压是3伏特要平方，电阻呢是1欧姆，所以算出来呢是9瓦，所以呢甲灯泡的功率9瓦，所以 C 选项是错的。那么我们的乙呢，我们的电压呢是3伏特要平方，我们的电阻呢是4，所以我们就是4/9，也就是 2.25 瓦，所以呢我们的 G 选项是对的。所以第22题问我们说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G， 乙灯泡的电功率为 2.25 瓦。